欢迎收看第一届青春有说唱，有请第一位选手骑牛微微。各位老师好。据说她是 Chris 的小老妹，应该不会有私心吧？开始。就当是一场梦，醒了很久还是很感动，还是很想被你保护心里的惨痛。喜欢我很辛苦，其实我都清楚，放心这世界很大，但我记得你的叮嘱。我的天哪，这什么新的我方导演？我也没什么好说的，我觉得你的拍子还是不稳，你在我这里是过不了。重音的部分没有胖起来，不够 stern。 我收回刚才的话， Chris 比阿月还要严格，真的没有私心。骑牛微微，我觉得你进来的那一句一定要给他唱对，就当是一场梦，就当是一场梦梦梦。我觉得你还是要找一下你的调。调怎么找？怎么会找不到呢？很好找啊。哎，我知道怎么弄了，你听一下 Chris 怎么唱的，你就跟着他唱。就当是一场梦，醒了很久还是很感动。我觉得 OK。 你这里欠我的用什么还？我的天哪，这什么心疼我吧吴老师。有请下一位选手黄二明。你 first time 就是这首歌是我用两分钟写的，有时候灵感来了挡都挡不住的那种。好，来吧。You don't know about me, I don't know about you。 但如果有一天你懂了我的奇奇怪怪，你会和我一样可爱。如果有一天我变成了很厉害很厉害很厉害的人，那也可以就换成我来保护你们。谢谢。词很好，我觉得你的拍子还是不稳。其实相比之下我觉得还 OK 了。就你确定唱 rap 是你的特长而不是你的爱好？我自己选的，因为我觉得就是rap 很能体现就是一个人的态度。那就是。谢谢。我的天哪，他们在干什么？有请下一位选手李希宁。这个小妹妹好像比较害羞的样子。淡黄的长裙，蓬松的头发，你牵着我的手看最新展出的油画。长裙很好。淡黄的长裙，蓬松的头发，你牵着我的手看最新展出的油画。淡黄的长裙，蓬松的头发。淡黄的长裙，蓬松的头发。淡黄的长裙，蓬松的头发。我的天哪，这什么？心疼我发抖过。淡黄的长裙，蓬松的头发。很淡黄的长裙真美，所以惋惜。老子穿长裙，你长蓬松头发。很蓬松的头发。都是差不多的头发，唱着唱着。你看这个长裙，它又黄又淡。哈利波特可以骑着扫帚自由自在的飞。藏在心里，都不该你。我的天哪，在搞什么？你们节目组并没有给到我心理准备，我在一个毫无准备的情况下进入到你们节目组准备好的准备中。